哟，妹妹，魏夫人，公子华，妹妹也逛园子呢。哎呦，真是凑巧了。昨日花儿还跟我提起你们公子季，说小小年纪正气凛然，令人刮目呢。魏夫人过奖了。公子华打抱不平，仗义执言，本该受芈月一拜。八字严重，说不上什么仗义执言，只是。 看不惯仗势欺人，以大欺小罢了。华儿自小就这样，所以在兄弟当中威望最高。继儿，当以公子华为楷模。妹妹可算来了，我特地派人叫妹妹过来。姐姐，快过来。你看，这是太医院。 特制的桃花丸，我用了一阵子，还真不错。妹妹拿回去试试。谢谢姐姐，什么事情都想着我。你我连理同之，与他人自然不同。蛋儿和继儿手足亲情，更是其他兄弟不能比的。姐姐说的是。我听说前两日，蛋儿在园子里欺负了继儿。 这哪像个做哥哥的样子？为此事，我已经责骂过他了。小孩子家不知轻重，等蛋儿长大了懂事了就好了。我是怕妹妹因为此事与姐姐生分了，更怕继儿受人挑唆，与蛋儿从此疏离。不会，牙齿有时还免不了会咬到舌头呢。我就知道妹妹。 识得大体，顾得大局，他人再用手段也是枉费心机。对了，我打算把宫里的园子好好修整一番。好妹妹，你帮我筹划筹划，哪日我们一块儿把大王请来，好不好？好。 大王整日忙于政务，臣妾想。 把这园子整治一下，平日里姐妹们可以寄情于山水，大王闲暇时也可以来这园子里散散心。难怪你今日一定要寡人来花园，原来你们都商量好了。是王后的提议，我只是帮着王后把大王请到花园里来。那王后打算如何做呢？臣妾已和众姐妹们商量过了。 群策去群力，倒真是有了些好主意。说来听听。臣妾想在那一边再开一个大一点的池塘，这个园子里有山有树有花，唯独缺的就是活水。山的那一边有一个湖，不妨开一个暗渠，把这活水引到大的池塘里，活水徘徊过大池塘，再返回湖泊。其实啊。 这也是魏良人的心思。大王，前代贤君历来以山水之道治国，坎为水，艮为山，兑为泽，而这三个卦爻又都意味着卦德。有水滋润万物则盛。大王的园子虽好，但缺水总是一件憾事。润万物者，莫润乎水；中万物使万物者。 莫胜乎艮。臣妾只是想让大王的园子锦上添花。说得好，水见存，喜感。君子以常德行，习教事。安排人手，马上去做吧。是。大王，臣妾想把那大池塘，就开在山那边的山丘下。好，过去看看。 呀！公子，大王和王后他们过来了，赶快准备吧！嗨嗨，你们都听我的算力，各回自家的阵营。咦，我的那个小木球呢？快给我找木球去！ 木球，公子，木球在这儿呢。
疯子，莫求。你们吃黑棋的为一方，你们都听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大声点儿。明白。当儿他们这是在做什么？吃红棋的为一方。这些日子，当儿在甘大夫和初离子的调教下，悉心学习军务，日日在这儿和这些小内侍们演练兵法。华儿和焕儿，他们在疆场杀敌；当儿他们在后花园练兵。好，我们大秦后继有人。恭喜大王。童儿，你和当儿年龄相仿，为何不跟当儿一起玩耍？当弟弟力大膀粗，娘亲说如果跟他玩。启禀大王，童儿自小体弱多病，臣妾是担心他出事会伤着筋骨。男儿应该多经风雨，多见世面，凡常是爱子心切，寡人理会，但是过于呵护总是不妥。是，都是臣妾的错，臣妾记下了。择日不如撞日，今日众人恰好都在，王后不如让当儿带人演练一下，好让寡人同爱妃们高兴高兴。臣妾遵命。珍珠。是。公子，大王和王后要你开始演练。你们转过来。当儿，这是什么兵法？为了公平，当儿他们以木球来定夺开局方。木球由当儿从坡上扔下，滚到哪一方，哪一方就为攻方，而另一方为守方。这种玩法倒是有趣。这木球没有滚下山坡，这算什么？这什么都不算吧？这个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那就重来一次吗？你胳膊最长的，给我把球掏出来。是，大王。公子够不到啊！废物！当儿身上戾气太重，你们都给我过来，用剑把他挖出来，快点！王后，要不让人再找个木球来，重新开始，小孩子的把戏嘛。你见过一场大战，兵马出阵，又退回来，再重新开始吗？你们这帮蠢货，连个破木球都掏不出来，笨蛋，废物，废物，你是废物，笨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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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魏夫人，你为何忍俊不止？王后刚才不是说要在这山坡下面挖一个池塘吗？臣妾以为不用费这个事儿了。公子当在那儿多挖些时日，池塘不就挖妥了吗？笨蛋，笨蛋，你是废物，杀了你们！让一让，笨蛋，废物！让一让。让一让，三哥哥。当哥哥，我来帮你。走开，我不需要你帮。当儿，既然继儿有了主意，你暂且让开。哥哥，木球，我不要，我不要。
吉儿，到父王这里来。吉儿，告诉父王，你这个用水取球的主意是谁教给你的？是吉儿自己想的。吉儿这小小年纪，要是没有人教他，他哪里想得出来这么好的主意啊？夫子言：“水可载舟，亦可覆舟。”继而想，木球比舟船轻得多，水可载舟船，定可载木球。触类旁通，举一反三。继而聪慧，是寡人的好孩儿。芈月，你这个当娘亲的，教孩儿教得很好。当儿真是太不争气了。王后也怪不得公子，当时那么多人在那儿，谁又想出主意来了？难道那个嬴稷真的天赋异能，隐悟绝人？王后，先喝口茶吧。今日之事，王后不必过于烦恼。那个嬴稷才6岁，只能算是他运气好，让他给碰上罢了。先不说那木球，当儿当众随意打人，已让大王很不欢喜。平日咱们公子性子好着呢，那也是一时气急。早知如此，又是何苦？与甘大夫筹划多日，全为他人做嫁衣裳。昨日继儿告诉我，他师父教过他玉鞭歌了。教继儿玉鞭歌，你就想起鞭子了？给我吧，都这么多年了，你已经用不着它了，还是我自己收着吧。葵婆婆，葵婆婆，继儿肚子饿了，有糕吃吗？有，婆婆刚刚做了桂花芡实糕，婆婆去给你拿。亲，去哪儿淘气了？看你一头的汗，慢慢喝，不着急。我跟师父去骑马了，父王曾说，我若学会骑马，以后就让我跟他一起去打猎。学得怎么样？师父都夸奖我了呢。真的？好劲儿，才6岁就学会骑马了，比娘亲能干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鞭子。比我骑马的鞭子要长许多。这是兵器，顶得上一把刀、一张弓、一支戈。既然会唱玉鞭歌，娘亲会吗？白马金佩银鞍玉鞭，是娘亲的师父教娘亲的吗？不是，是另外一个人教娘亲的。我听葵婆婆讲，娘亲用鞭子是天下第一，无人能比，连父王都要让你三分。葵婆婆言过其实了。娘亲教继儿用鞭子好不好？好啊。你看，鞭是一条绳，全靠缠得轻，使鞭时要收回如虫，放出如龙。甘大夫让你写一篇策论，有关蜀中治理的，这十几日过去了，你一字未写，整日与宫中那些有气力的内侍们比举石锁、耍刀枪，你是要气死你母后吗？上次甘大夫让孩儿谈霸业、论兵法，孩儿的功课都得到了甘大夫的夸赞，可那蜀中治理跟我有何干系？这篇策论还是让侧室们去写吧。眼下蜀中治理是你父王心中的一件大事，你要想让你父王看重你，就该有些见地。替父王出谋划策的事儿都让我做了，那些朝廷的谋士将相还做什么？你这话要让你父王听见了，你王后，孩儿累了，要回去睡会儿。你王后不必太心急，
公子年纪还小，这些道理要让他慢慢的明白。大王迟迟不立太子，大人又如此不听话，本来大王好意让荡儿跟着甘大夫与处理子学习军务和政务，结果荡儿只知道耍刀弄枪，一点书都读不进去。可毕竟公子是大王的嫡子，处理子也说过大王是有意将咱们公子荡立为储君的。嫡子又如何，秦国历代也不都是嫡子继位，何况大王的念头时时会变，万一有人蛊惑大王。王后又头痛了，我去请太医。去把那女医治找来，或许她能有法子。是。八子，妹妹来了。王后，听说王后有急，妹妹特来看望。也就是个老毛病，还劳烦妹妹来探望。去，把我屋里那盒子拿来。是。妹妹，过来。姐姐。这是当年王兄给我的一块独山玉，妹妹帮姐姐看看这玉成色如何。独山玉素来以色泽多彩而闻名，三朝以来都是王室所爱。姐姐这块玉璧晶莹剔透，色作芙蓉，实是不可多见。既然妹妹也说成色不错，那姐姐就将这玉转赠给你。姐姐这块玉太好了，给妹妹就糟蹋了。姐姐知道妹妹这些年跟在大王身边见过的宝贝不计其数，但这玉也是姐姐的一片心意。人养玉三年，玉养人一生，还望妹妹不要嫌弃。那妹妹就收下了。姐姐，姐姐咳嗽得如此厉害，我听说姐姐头痛，头痛是天底下最治不好的病，若寻不到起因就很难除根。妹妹猜疑姐姐的头痛或许与那咳嗽有关。这是一小坛子崖蜜，产于五都山谷的峻峭悬崖上，人人都言它可治疗风湿关节痛，却不知它对咳嗽有奇效，姐姐不妨试试。难得妹妹如此体贴，姐姐领情了。还有一事姐姐一直牵挂于心，芈月妹妹尽心尽力服侍大王这些年，可却一直在八子的位分上，真是太委屈你了。姐姐原本打算等景氏生产后让你与景氏一起提位分，谁知那景氏的孩子却没保住，只好搁置了。姐姐一直也犹疑，大王有十几个公子公主，还有嫔妃若干，个个都不是好相与的。姐姐不用说了，妹妹不在意位分之事，既然让姐姐为难，那我们何必又要去自寻烦恼。只是妹妹，姐姐不必再提此事，妹妹领情了。八国和茶国这几日派使者来到咸阳，说蜀国和楚国勾结，欲灭茶国，再灭巴蜀，要我大秦派兵救援。可巧这个张子却上奏章，希望出兵攻打韩国。公孙衍因为兵败函谷关，被魏王驱赶出魏国，
他去到韩国，却得到韩王的重用。张子前仇未报，所以才提出攻打韩国的吧？你说，寡人应该往何处用兵啊？大王不该问我，妇人不敢整。那就说点你们妇人能说的事。听说王后要给你提位分，你竟然一口回绝。姐姐贤淑，病着还在为芈月着想。你真的一点都不在乎宫中的位分吗？大王想要我在乎吗？来，捶这里。是。用力一点啊。智姑姑的手最为灵验，只要智姑姑一来，我的头疼定能好许多。王后是用心太过，若能试掉心头重负，头疼该会不治而愈。一会儿奴婢给你开一种内服外敷的药，或许暂且可减缓王后的痛楚。什么声音？这般烦人！万万不可招惹这疯子。为何？那是杀人疯，平日见了他躲还来不及，你竟然敢惹他！开窗请他出去便是了。是。在说笑吧，这么小小的一只疯子如何杀人？奴婢怎敢在王后处打诳语？这种长在山谷里的杀人疯原本是不多见的，宫里的人恐怕从来都没有听说过，但奴婢在楚国亲眼见过，被惹怒的杀人疯无论人畜遇上便追杀，成群的杀人疯眨眼可杀死一头大水牛。难道被他蛰了就无药可救？奴婢有个堂兄，就是招惹了杀人疯，被蛰后医治无效过世的。大王到。大王，臣妾失礼。你自己病成这样还要多礼？太医和女医治为王后诊过脉了吗？诊过了，大王。看来他们不够用心，要不王后怎么不见好呢？大王不必责怪他们，是臣妾自己的身子不争气。女医治对臣妾有几句话，臣妾思忖良久，觉得或说中正解，寡人愿闻其详。试掉心头重负，病症自然不治而愈。王后心头有何重负？当儿勇猛有余，智谋不够，且从小娇惯，是臣妾没有把她教导好，辜负了大王的殷切期望。当儿年纪还小，心性未定，王后不要过于急迫。大王越是恢弘大度，臣妾越是诚惶诚恐。臣妾有一念头，不知当说不当说。但说无妨。臣妾与芈月是亲姐妹，嬴荡与嬴稷是亲兄弟，嬴荡好武，嬴稷喜文，若是让他们两兄弟经常在一起切磋，必定相互帮衬，互帮互长。王后心思缜密，依寡人看，这主张甚好。一文一武，一文一武，正是铸造社稷重器之正道。寡人明日下旨，
选荡儿和继儿的先生进宫，商讨如何共同授业之事。臣妾只是病榻之上偶尔一念，是否妥当全凭大王拿主意。淑儿的主张没有不妥之处。王叔、甘大夫安好。二位公子安好。公子当、公子季安好。哎，公子季，你手里捧的是什么呀？众臣为公寒还是公暑之事相持不下，父王令众人各上书表叙述。这么说，大王是要二位公子拿着他们的书表叙述去学习？正是。二位公子慢走。王叔、甘大夫继而告辞。好，走好啊。王后是想立公子当为大秦王储，可为何又提议让公子季一同拜师学道？楚立子是怕公子季天赋异禀，再有芈月助阵，把公子当比了下去。哼，你我调教公子当数年，让一个六七岁的小儿比下去，总是丢人。楚立子不用多虑，这宫里人们要提起此事，就说公子季是公子当的小伴读。伴读？只有太子才有伴读。嫡公子当太子之前也可以有伴读。哎，这是不是伴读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人们心中的继承事实。这计谋不像是王后的心术，倒像是出自甘大夫的手笔。哼，楚立子过誉了。你这次陪司马将军送书表，能在咸阳待上几日？司马将军可以多住几日，我明日就要启程返回军中。就这么点时间你还来看我？小人想念姐姐嘛。还有，司马将军也特意嘱咐我一定要来看望姐姐。司马错将军提议伐蜀，而张仪提议伐韩，你来见我，是希望我能在大王面前进言，帮司马错一把。什么事也瞒不过姐姐啊。你可知道，张仪也托我向大王进言，建议伐韩。那姐姐如何去做？我谁也不帮，我只看大王自己的意思。你就没有别的事情要跟我说？咱们的小狼弟弟白起怎么样？他呀，他就是个半疯子，打起仗来不要命，而且他打仗的风格特别奇诡，从百夫长升到大都统，再到偏将，只要他出兵，仗仗皆胜。就连司马将军都说，带兵二十多年，还头一次见到像他这么有天赋的将士。你有没有把孙武十三篇交给他？交了，当然交了。不过我觉得他好用骑兵，不落窠臼，兵法在他手里多有新意，总有一些出其不意的效果。他是个有出息的孩子，好好带他，不要过分拘着他。家人知道。见过夫人。哎，这些都是蜂巢吗？是夫人。哦，宫里曾经也有人养蜂，但这样的蜂巢还真不多见。这些蜂巢都是宝贝，是大王命人千辛万苦从蜀地移来的。再好的蜂子也还是蜂子吗？为何就成了宝物啊？奴才听说王后久咳引起了头痛病，后来吃了五毒山的一小瓮牙蜜，病情立刻就好了许多。
王后自此心里就总念着那牙密。大王得知，专门派人去了蜀地，费了不少功夫，才将这蜂巢移回到宫里。好了，你去忙吧。是。还记得吗？那五都山的牙密，还是你托人带给我的。如今有了这些蜂巢，王后想要那牙密，就唾手可得了。大王对王后还真是体贴啊。我若是告诉你，这些蜂巢是我请求大王派人去蜀地弄来的，你可相信？姐姐为何要为王后煞费苦心啊？这两年看着继儿渐渐长大，我总会想起在楚国的那些日子，想起楚国的人和事。那时候我跟他……姐姐提起的那个人是楚国的公主，不是秦国的王后。如今王后已经与你有了隔膜吧？我可是听到了一些从她宫里传出来的难听话。宫里人背后传话不可都信，何况眼下王后对我和继儿真的很好。她还提议大王让继儿和公子当一起拜师学道，还常常在大王面前进言说继儿天赋过人。那是邀买人心。你就不能往好处想？这已经是最好了。你不知道，外面都在说继儿在给应当做伴读。伴读就伴读，有什么不好的？我不喜欢。哎，好了，小冉千里迢迢赶回来，也不是为了招惹姐姐生气的。太阳都偏西了，我也该出宫了。走吧，姐姐送送你。朝中为伐韩还是攻蜀，已费议多日，今日寡人想听听诸位高见。众爱卿当各抒己见，畅所欲言。攻韩不易，伐蜀也不易，这事啊要从长计议才好。是啊，是啊。大王，臣以为秦国若要长治久安，称霸中原，必须伐韩。长相相察军好，大这公马将军你情何取之弱？是啊，我们没有什么大的意见，他们若意见相左，这就难办了。当日公孙衍五国联兵，就是自恃奉了周天子之诏。臣以为若要杜绝此类事情再次发生，打下韩国，控制周天子当为首选。继续说。臣以为我当与魏楚鲜卑结盟，让魏王发兵三川，再让楚国兵临南郑，我秦军去攻打新城、宜阳，兵临洛邑城下，逼周天子献出九鼎和玉玺，秦国方能挟天子以令天下，天下莫敢不从，遂成就帝王之大业。大王，大王，张子的主张听起来头头是道，但实施起来难上加难。如今大王获取天下疆土，当先易而后难。巴蜀眼下有桀纣之乱，若以大秦之兵力去攻打，如豺狼，如群羊，取其地足以广阔国土，得其财足以富民养兵。我大秦借道八国，并吞巴蜀，而天下不以为报，历尽心欲而不会引起诸侯反对，是以一举而名实两副，而又有尽报政乱之名。臣不以为然。想到巴蜀乃西僻之小国，就算是秦国能借到八国攻蜀，别忘了八国入蜀之道艰难崎岖。我大秦为攻打巴蜀兴师动众，却与大秦的霸业无关，劳其众而不足以成名，得其地而不足以为利。臣闻争名者于朝，争利者于世，而今三川周氏乃天下之世朝，大王不争于死，反去争巴蜀，离王业远矣。
大王，若我大秦攻韩挟天子，必遭诸侯同仇敌忾，迫使他们再度联手对付秦国。周氏可将九鼎赐予楚国，韩国也可忍痛割地于魏国。诸位两国得利后，随时会与秦国分道扬镳。若他们再度联手齐赵之兵围攻秦国，我大秦必将陷入危险之地。司马将军说的有道理。司马将军危言耸听了吧？张国相私心祸国。我有何私心呢？眼下公孙衍就在韩国，张子与他不共戴天，只怕张子是想借伐韩讨伐公孙衍吧？你说我公报私仇？张子敢指天发誓，说伐韩与那公孙衍无关。好了，今日到此为止。你们二人各自再上奏章，详述意见。太史令，在。将他二人今日之言再抄录一份，交与寡人。是。党儿和继儿此刻是否还在成明殿读书？回大王，先生这两日让他们帮着司农处核对土地和户籍。继儿。父王。王兄呢？嗯。公子，慢点，公子，公子，快点！拜见大王。拜见父王。你这是到哪里去了？当儿肚子不舒服，如厕去了。这是你的功课吗？这么一点小事都做得如此潦草，将来如何担当大任？儿臣该死。土地丈量、户籍登记乃是国之命脉根本，你怎敢轻忽至此？你是寡人的儿子，不但要有无敌之勇力，更要有治国之本事。你看看继儿，他是你弟弟，年纪比你小，做事却用心竭力，一丝不苟，涂涂画画，打不得天下。先生每次让儿臣论兵法、论布阵，儿臣都是条理分明。论兵法振振有词，论政务笨嘴拙舌，习武艳文，你顶多只能做一介武夫罢了，如何担当大任？孩儿以为天下都要先打下来才能谈及治理。你以为天下是野牛闯阵打下来的？打天下是要靠心思而不是蛮力。是，儿臣知错了，儿臣这就去把先生的功课完成。记住，这不是先生的功课，是你自己的功课。是。起来吧。谢父王。身为嫡公子，应该为其他兄弟的表率。寡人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恨不得一日当两日用，哪像你这样。好了，先生给你们的功课以后再说吧。今日父王要给你们一个新的功课，是攻城略地的事情。是。朝廷重臣为伐韩还是攻蜀，
已废役了多日。你们都看过张国相和司马将军的书表叙述，各自回去好好想想他们的长短利弊，三日后与父王讲述你们的主张。是是。王后，您不必太担心公子，公子年纪还小，贪玩也是正常的，等公子长大了自然就好了。只是奴婢不明白，王后为何要抬举那芈月的孩儿，让他跟咱们公子在一起听先生传道授业，就算是要给公子找伴读，也该找个憨厚老实的。长此以往，长此以往，淡儿就知道什么叫机不可失，时不待我，就知道做人做事如履薄冰。可是那公子季处处都抢了咱们公子的风头。处处？我看也未必吧，要真让他谈兵论将，他铁定会输给淡儿的。母后，我回来了。淡儿，怎么了？怎么愁眉不展啊？你这小脸蹭的什么？父王今日给我们出了题目，让我和公子季论述伐韩公署的优劣。若论寻章摘句，那公子季说不定能抢个头彩，可论攻城略地，是淡儿的擅长啊。话是这么说，但又不是真的带兵打仗，纸上谈兵，就连满朝文武都各说各的，孩儿怎能有十足的把握？你去请教你王叔和甘大夫，他们定能给你指点。对啊。哎，慢点儿！我不睡，我不睡。怎么还不睡？该睡觉了。不睡，我不睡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季儿。娘亲，这么晚了，怎么还不睡啊？季儿今日提出要跟我们辩韩与蜀，说若辩不赢他，他今日便不睡了。我们三人说，夏日莲花冬江雪，韩有韩的好处，蜀有蜀的悠长，用不着辩，他竟跟我们生气了。娘亲，继儿要跟婆婆他们辩韩与蜀？不是韩与蜀，是韩与蜀。哦，娘亲知道了，继儿是想辩秦国眼下是该攻韩还是伐蜀，对吗？嗯，这是父王留给我和蛋哥哥的功课。继儿不该为难婆婆他们，若要辩，该找侧室们去辩。娘亲明日带你去四方馆，好吗？好，太好了。今日晚了，继儿该睡了。嗯。于鄙人看来，国相力主攻韩，自有他的道理。自从公孙衍投奔韩国，得到韩王的赏识，他据三晋，窃周天子之名，蛊惑列国，以秦为敌，以报我大秦未能重用其之仇，报张子排挤之恨。而张国相也必然是公孙衍为大敌，因此也会对三晋之地和周天子的号令耿耿于怀。可我认为司马错将军的主张更有道理，若要强兵必先复国，若要复国必先扩张领土，欲行王道必先得人心，这三者齐备，则帝王之业自然可得。鄙人看来，战事可行否全在稳妥二字上。大王，他们都到了。拜见大王。免礼。朝会上，众臣为了攻韩还是伐蜀，已争论了多日。今日寡人请你们来，是想让你们跟着看点新鲜的玩意儿。王后，请稍等。今日大王考淡儿和季儿的功课，姐姐近日闲得发腻，所以邀妹妹前来一起凑个热闹。
但尔有绝伦之力，高士之志，继而只能以擒捕捉。大王虽器重当尔，但当尔也还需亲兄弟帮衬。王后，八子，请。列国兴霸，我秦国若能携休于之战的余威攻韩国，韩国必没有余力和我们作对，战三川天险，挟天子以令诸侯，世人都可以看出此举措有利于秦国的百年大计。父王，休于之战，秦国自己损失了数万将士，因为打仗，秦国错过了农时，去年今年的收成都不好，如何支撑来年的战事？所以才要打大仗，才要攻韩啊！这两年的收成反正是注定损失了，就只能从战争中获得，与韩国交战，占领城池和土地就能获得收成，若是能够挟持周天子，还能令各国上贡。万一败了或者僵持不下，那秦国就没有退路了。我大秦威武之师怎么可能败呢？僵持也不可能，定是一战而胜。胜败乃兵家常事，谁能保证每战必胜？那公韩没有必胜把握，伐蜀就一定能赢吗？这么说，邓哥哥其实认为公韩伐蜀都可以，能打赢谁就打谁。那是自然。哎，不对不对不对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父王。这么说，咱们公子和嬴稷变成了平手？谁知道是不是平手？你问母后和珍珠吧。那是咱们公子谦虚，变成平手，还不是为了给那嬴稷留点面子？这寒暑之争，朝廷重臣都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变成平手就已经很好了。甘大夫说，攻韩伐蜀难说对错，让你跟随张仪的说法，是因为张仪善变，又有大王的赏识，一定没错。可你怎么说着说着就跟着嬴稷的说法走了？既然各有千秋，难说对错，那跟谁走还不一样？那你自己可有见地？我有什么见地？你们要我怎样我就怎样。好了好了，你也累了，去歇歇吧。这事还没有完，父王要我们过两日去四方馆。四方馆？那地方平日可是乱得很，大王怎会让你去那儿？四方馆近日开了新的赌局，测试们都在下注，赌的是父王到底是攻韩还是攻蜀。父王要当儿和公子季也去下注。大王大概是想试一试公子的运气。大王此举必有深意。不就是个竹签吗？当儿，那小小竹签你可千万不要轻易投出去。早投晚投，反正都要投出去，万万不可。那怎么办？我不能总在手里攥着吧。我寻思，朝堂上反对公署的人多，测试们应该也是如此。最周全的办法只有一个，你先在边上细细看看别人投的是哪种签，跟着大多数人投，该是赢率高一些。孩儿知道了。大王，八字来了。大王，时下阳光灿烂，你的脸却是阴雨绵绵。坐。大王，芈月有一事不明。何事？大王，先让当儿和继儿对攻韩还是伐蜀各抒己见，眼下又要让他们两个人去四方馆投注，这是为何？你向来百灵百俐，你说是何意？大王，是想让当儿和继儿相争吗？寡人是想看看自己孩儿的才干和天分。寒暑之争本来是朝堂之争，可眼下这样恐怕会弄成当儿和继儿之争，这会引起别人的怀疑甚至是猜忌。
谁会采集？都下去吧。说吧，谁会采集？我怕会引起王后的猜忌。当儿和继儿都是寡人的孩儿，就算他们相争，又有何不妥？况且王后也不至于心胸如此狭窄吧。大王，当儿是嫡公子，大王和王后都指望有一日立他为储君，继承秦国大业。是又如何？大争之势，虎争熊长，犹存劣败。无论别人怎么争，都不要拿继儿去相争。再好的刀也是磨出来的。大王，可我不想让继儿当刀，只想他做磨刀石。芈月，寡人宠你，但你也该知分寸。求大王放继儿一马。继儿不单只是你的孩儿，也是寡人的血脉。大王，你回去吧。以后吴轩成名殿就不要来亲。在想继儿。在想继儿的什么？在想继儿的将来，想继儿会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。继儿知道自己将来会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。像娘亲一样的人。继儿为何不说要成为父王那样的人？你父王可是大英雄。先做像娘亲一样的好人，再做像父王那样的大英雄。继儿说的对，首先我们要成为一个好人，将来才会成为一个大英雄。明日继儿要和当哥哥一起去四方馆下住，娘亲有什么要嘱咐继儿的？无论别人怎样，继儿只要用自己的心去下注，就不会错。继儿知道了。在下当赞扬张相手下主道崎岖艰难，攻占巴蜀，心之动众，得不偿失。在下主张攻韩，这攻韩可以走三步棋，一会儿再聊。愿闻其详。这张相第一步就是亲善魏国。雍公子，张相今日好清闲的。当清闲实则清闲啊。张相心系攻韩大事，到这四方馆来，难道也是来下注的？我是来看别人下注的。何人下注能让张相如此挂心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张相觉得大王究竟何时才能决断攻韩还是伐蜀？快了，快了！你如何算得快？我土地偏远，劳师伐众，不足以成威名，我会掐算。而创建王业的关键之地在三川。我要等人来了。伐蜀离成功之业太远，不宜适用。来来来，公韩伐蜀，伐蜀自取其辱，公韩得不偿失。远交近攻乃用兵之道，公韩必定要成为我大秦国策，当然是要公韩了。挟持天子乃是犯天下之大不义。二位公子等一会儿啊。就秦国而言，眼下并不具备号令诸侯的实力，是不是？伐蜀。
哼，三家分晋，田氏代齐，天下早已经礼崩乐坏，周天子还算个屁！公子，哎，拿着。人人皆知公函之力。这是你们投注的竹签。且听我说，二位公子不必太拘束啊，可以四处走走看看。只要在四方馆天黑关闭前，你们尽情投注便可，好吗？嗯。韩魏两国为何不先下手为强呢？就是因为实力不够，反而还会引起众怒，成为公敌，是不是？是。法属，法属，法属就那么容易吗？茶国、八国，都是想借助秦国的力量而自保，简直一派胡言。有举国和八国引路，法属就是顺势而为，应势而动，所以必须得法属。公海，公海，法属，法属，言之有理。法属，法属。是公函还是法属？这要权衡两国之间的利益。一定法属，算法属，自取其辱。说算胜，少算不胜。这下看，张相吉言公函。公函的有多少个了？公函的有13个。法属的呢？法属的只有5人。那么，如何才能公子姬12字上都得到更多的好处？老伯，既为大秦谋得实力。你认识老伯吗？当然认识。好记性啊。老伯是你娘亲的挚友。公子等一下。你看看。主张法属，实质也是从三处着想，来阐述如何成就密道。公子喜欢吗？嗯。那咱们俩找个地儿吃去。嗯。好。走，慢点。慢点。而秦地久占民贫，尚不具备即刻一统天下。哎，手伸出来。增强国力，这二者孰有节，昼之乱，一攻一伐，用兵破伤众，取其地好吃吗？可广裕。嗯嗯。道义上，你看这里是不是很热闹啊？强势，法属，一定法属。他们好有趣，像树上的鸟，每日从天明吵到天黑。下一日再来接着吵。这里的人就像流水一样，得志了就出去做事，不得志了就留在这里。你看叽叽喳喳的吵嘴。嗯嗯，那老伯是得志的还是不得志的？那公子既然在这里遇见老伯，可见老伯是不得志的。老伯大器晚成。大器还晚成，哈哈哈哈。那老伯就借公子吉言，啊，你看老伯判得志，头发都判白了。眼下有个机会，嗯，不过要看公子肯不肯帮老伯了。嗯，你是来投注的吧？嗯，那你想好了没有，是要公函还是法属啊？没有。蛊惑列国，以秦为敌。公子若是投注于公函，那老伯就有可能得志。鄙人看来，哎，怎么了？这蜜豆坏了，继而不吃了。坏了？嗯。重用其之手，保张。没坏啊。张国相。好啊。你是不想说了，拿蜜豆来做托词，对不对？嗯，吃了老伯的蜜豆，就不能用自己的心去下注了，不值。哎，诸位争来争去，好，说得好，你果然是你娘亲的孩儿。吾两国一贯善变，多于法术，是否愿意与秦国为友？是否能够法术兵不够？又一个，14个了。公函的这些诸侯国是否臣服很难说呀。你们两人今日到四方馆投注，都投了哪一边？儿臣投的是公函。为何是公函？儿臣在四方馆看到测试们大多主张公函，而前往投注的人也多将竹签投进公函的箱子里，这说明人心所归，为道与义。继而呢？儿臣投的是法属。为何投法属？因为儿臣看到有太多的测试们主张公函，而大多数的竹签也投进公函的箱子里，所以
你要反其道而行。父王不明白。继儿看过父王与娘亲下棋，娘亲总说人人皆知的棋路，你的敌手也一定知道。继儿的意思是，打仗要攻其不备，出其不意。如果人人皆知的路数，反而做不得，因为你的行为都在别人的算计之中了，对吗？你过来。你刚才说的那些话，是谁人教你的？无人教我。不是你娘亲。去，给我冲一碗杨蜜水来。是。长子，我这次专程来你这儿，就是想问问你，你是否真的以为，假若我大秦攻巴蜀，弊大于利？芈月，你怎么也说这等糊涂话呢？嗯？巴蜀一直是秦楚两国的必争之地，可是蜀国跟楚国交好，一旦灭了巴国，楚人就能借汉中而入巴蜀，对秦形成威胁。反之，秦国若能利用巴察两国之求援，引兵入巴蜀，以巴蜀之富庶，定能成为秦国之粮仓，那样秦国的关中、汉中、巴蜀就能连成一大片了。长子好见解。啊，但是别忘了，蜀道崎岖，难似登天呢。长子，蜀王最喜欢什么？蜀王贪财，可无补于事。你该不会真以为他接了我们的财物，就能把江山拱手送给我们？有戏可成，总好过无懈可击。长子真的赞同伐蜀？是，大王。楚若得蜀，可以压秦；秦若得蜀，可以伐楚。有朝一日，大王若能将楚国纳入囊中，这天下就得了一半了。可你当初？我当初，当初张仪太过看重个人荣辱恩怨了。我与那公孙衍不共戴天，总想除之而后快。再加上蜀道之艰难，让微臣又找着了一个畏而却步的借口。眼下恩怨仍在，蜀道仍难，张子却变了。张仪私心再重，他也重不过大秦的江山社稷。况且微臣已经找到了将蜀道变得容易的计谋了。何计？老子曾曰：“将欲废之，必固兴之；将欲夺之，必固与之。”要得蜀国，大王必先给予之。给予？给予什么？那蜀王贪财，大王可先给予他财物啊。怎么给予？大王是否听过这样一个故事啊？晋国的智伯欲伐仇由国，可是仇由国山高路险，于是智伯就命人铸造了两口大钟，再以广车赠与仇由国。这仇由国想将这两口大钟搬运回自己的宗庙，于是只能派人移山填水，专门修建了一条大路。好计，好计。长子不愧为寡人的智囊。把穆剑给我叫来。是。大王，大王是否想知道实情啊？有何实情？这骗蜀王如何过蜀道的主意出自张仪，但大王还当酬谢一个人。那是何人？芈八子。是芈八子小以大义，点通了微臣的心智。芈月，说来惭愧啊，张仪身为国相，有时竟然不如大王身边之女子。芈月并非寻常女子，这话寡人早在心头已经说过，可惜她不是男人。
唤老奴何事？急宣处理及甘茂、司马错到宣示殿议政。啊，是。哦，丞相。听说前几日芈月和大王闹了口角，再也不肯去承明殿了。大王心中唯有他一人，他越是不肯去，大王是越割舍不下。嗯。哟，唐夫人、魏良人。八子，八子，这几日我和唐夫人为了这池塘的事情绞尽脑汁，实在计穷才请你出山。这池塘如果开在这儿，傍山依树，小径通幽，十分雅致。可我担心把莲荷种到这儿会枯萎，这可怎么办？荷花喜光，贪恋日晒，极不耐阴。池塘开在山背，平时日照时间就短，是难了些。不过，这池塘虽在山背，但这小山走向本来就是东高西低，可将这边的树木伐掉些，让早晨的日光照到池塘，莲荷必可受益。把这边的树木伐掉，岂不显得残缺破败？哎呀，我正为了这山坡景致过于荒凉而发愁呢，不如借机修一条小径盘上山坡，再在山坡上修一处凉亭，这上有凉亭，下有荷塘，还多了一景。太好了，可谓一箭双雕呢。大王，园子里景色撩人，大王要不要出去散散心呢？不去了，那园子陈年旧景，没什么情趣。魏良人、唐夫人、黑米八子正商量着凿山开渠、引水建亭呢。寡人还是出去走走吧。大王这是要去？你不是说园子里的风景不错吗？是。你们几个在这儿打个桩子，做个标记，一会儿再去山坡上做个标记。是。八子，拜见大王。拜见大王。免礼。听说为了这个园子，你们几个用心得很，亲力亲为，不容易啊。臣妾愚钝，不能在国事上为大王分忧，只好做些市农木头泥瓦的小事。苦心经营，单思竭虑，花的心思都是一样的。大王过誉。大王，我们还有选建亭子的地方，就先告退了。好，你们忙你们的吧。哟，大王恕罪，老奴忘了炉子上还正煮着茶呢，去去就来。老糊涂，你们几个也都走了吧。是。你往日见了寡人喋喋不休，为何今日默不作声啊？芈月怕言语有失，冲撞了大王，还顶罪。这些日子你一次都不来承明殿，原来是一头钻进这山水中了。大王，先别说自己的委屈，朝中重臣公函伐蜀之争已经演变成了义气之争，臣子之间因此有了嫌隙，很难再商议下去。我让两个孩儿以此为题目争论，
童言无忌，大家都是旁听客，反而容易明了两方各自的主张，利弊就越辩越清楚。你这个丫头，不从大局着想，还跟寡人说什么磨刀石？原来如此，芈月懂了。芈月错了，望大王恕罪。看在你帮助张仪的份上，寡人这次就宽恕你了。那让娘亲想想，该下哪儿啊？姬儿，大王，来。父王，你好久没来了。可有想念父王？啊？父王，我好想你啊。姬儿又重了。姬儿，快下来，父王累了。来，公子。走了，小公子，我们出去玩去。来，来。大王面带喜色，定有佳音。张仪的计谋成了，寡人让张仪在蜀道放置了五只石牛，夜里悄悄让人在石牛屁股下面放金子，蜀人以为石牛会拉金子，马上报告蜀王，蜀王大喜，派出力士开山辟道，要拉回这五只石牛。看来蜀国已在寡人的掌握之中了。恭喜大王，贺喜大王。寡人若得巴蜀之地，水路可直通楚国天险；寡人若得巴蜀粮仓，将来再有大战，秦国便可无后顾之忧。此番谋划，你立下了大功。你若是个男人，此功可封上侯，受食一千户。如今臣妾亦是受千户之爵，所以大王就不用再赐臣妾什么了。月儿，寡人不会忘记你的功劳，至少你该为继儿讨个封赏。那臣妾暂且记下，等有一日再来向大王讨要，可好？不好，寡人从不赊账。那今晚老伯再背月儿一回。好。捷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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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公元前315年，秦军借道八国，占领成都，蜀国灭亡，又借茶国与八国劳军之机，一举灭亡了八国和茶国，尽收巴蜀之地。从此秦国从水路可直插楚国大后方。秦军拿下巴蜀之地，大王今日在朝堂上奖赏攻占巴蜀的有功之臣，竟然还特别夸赞了公子季，说他力主公署，见识过人，可与那神童像什么相比？像？像什么？神童像驼，他七岁时，孔子尊他为师。这殿外边怎么这般喧闹？大王欢喜，论功行赏，宫内外弹冠相庆。吵得我头疼。转眼又是一年春日了，光阴似箭啊。嗯，春光依旧，物是人非啊。姐姐可曾听说张仪前几日在朝堂上说，大秦疆土现今已扩张数倍，江山社稷需要后继有人，他建议大王考虑立储，还说应当立长立贤，却只字未提立嫡。朝中的旧族也有人公开推举公子华，这下王后的头疼病定会越发厉害了。嗯，
王后的头疼病加重，大约还因为秦军占领了巴蜀之后，楚国的水路洞开，秦军自巴蜀沿水道入楚，可谓便利得很。他的王兄啊，又要来信骂人了。小心点，别弄洒了。王后，唐夫人、魏良人，王后好兴致啊！过去只知道蜂蜜甘甜，殊不知这一点一滴的蜜糖竟来得如此不易。好在这园子里一年四季花儿朵儿开得到处都是，疯子们也不缺食。王后当心，这些疯子与内侍们相处惯了，熟知了他们的气味倒也没事，但若是陌生人，他们会毫不客气。唐姐姐，我们也要离远些为好。姐姐放心，我来之前一定是洗干净了胭脂水粉，要真是被这疯子蛰了，的确是件麻烦事。如此王后以后就不要到这里来了。姐姐们有所不知，我这头疼病一犯起来，半条命都没了。前一年开始喝牙蜜，说是有效，可也时好时坏的。前些日子偶然路过这里，和这些疯子们相处了片刻，头疼竟好了许多。哟，这么说王后倒与这些疯子有缘分。可不是吗？色泽如金，澄清透明，芬芳诱人，果真是好啊。你去让人再打两罐，给魏良人和唐夫人送过去。是。母后，蛋儿回来了，继儿也来了。拜见母后。别拘着，过来让母后好好看看你。多玲珑剔透的小人儿，难怪人见人爱。我让蛋儿把你带过来，是因为母后给你娘亲留了些新鲜的蜜糖，让你带回去。谢谢母后。我和你娘亲是姐妹，你和蛋儿又是兄弟，以后啊，不分彼此，常来就是。知道了。母后，我饿了。继儿一定也饿了吧？珊瑚，你去看看，让膳房蒸的黄米糕好了没有？是。哦，对了，母后这儿有去年腌的蜜饯果子，珍珠，去拿些果子过来，给继儿尝一尝。是。都这个时辰了，继儿怎么还不回来？仙儿慧儿去接了，该是快回来了。继儿呢？公子被公子当带到王后处去了，王后说要留他用晚膳，我也不好推辞，就只好让慧儿在那等着。王后近日为何对继儿这般亲热？姑姑的意思是，这两年王后一直闹头疼病，最怕嘈杂吵闹，更不喜见小孩子。姑姑多心了，王后是宫中公子公主们的母后，与我更是至亲。通儿，多吃点菜。哎，通儿，你又去哪里淘气了？怎么把衣服都给弄破了？
你也是十多岁的人了，怎么还这样憨皮？娘亲不求别的，只希望你跟着先生好好读书，等有一日宗室分封，娘亲也能跟着你出头。才哥，让你跟着公子的，怎么通儿做事莽撞，你也不劝劝他？夫人不知，是那个公子当，他总是跟咱们公子过不去，每每见了公子他都挑衅追打，今日也是因为他，公子才摔了一跤，刮破衣裳的。怎么了？为什么不吃了？吃饱了。通儿，有些事咱们暂且先忍忍，再见到公子当咱们躲开便是。娘亲，你让我一辈子都躲着他吗？人在做，天在看，多行不义必自毙。啊，对了，通儿，娘亲前些日子亲自酿了些桂花米酒，今日拿出来一尝，香甜如蜜。才哥，快去给通儿倒一小碗来。是。哎，通儿，别喝多了，这个米酒不似寻常的米酒，它是由东夷进贡的极品胭脂稻米酿就的，后劲儿可大得很。通哥哥，通哥哥，哎，公子慢点。通哥哥，哎，七弟弟，你怎么来了？好久不见。吉儿一直想来找哥哥玩，只是每日功课太多，总是不得空。这两日先生病了，我才能出来玩，这是我新得的，连葵婆婆都说这手艺比得上神将鲁班。通哥哥喜欢？自然喜欢。那就送给通哥哥吧。谢谢弟弟。眼下我要去交房殿见王后，明日再来找你玩吧。好，咱们去抓蛐蛐吧，走。东西都对吗？这东西是我托行当里的高手弄到的，绝无差错，不信你可以验货。好了好了，快把筐子盖好，真要飞出来还不知道害死的是谁。把这东西好生放到事前说好的地方，切不可有差池。姑姑放心。退下吧。王后，小心烫。今年的新茶果然清香。奴婢怎么闻不出？这几日你闻的不是鲜果就是鲜花，那些香都浓烈冲鼻，这淡雅的清香要沐浴清新后才能觉出来的。王后说的是，为了熏制那东西，奴婢已经在新鲜瓜果和花朵堆里守候了三日，弄得奴婢身上也是香气袭人。昨日奴婢到园子里去，引得不少疯子围着奴婢打转。还是当心些好，这两日花园就不要去了。是。啊，对了，姑姑，
帮我把那套青色吉服找出来。你要出门？到了该祭祀少司命的日子了，王后约我明日一同去少司命神祠给孩儿们祈福。我倒是忘了，每年的这个时候你都会带着继儿去的，难得今年王后也挂念着。人念旧，物念新，在这秦宫里待得越久，就越容易想起这母国的一草一木。我这就去给你找。人靠衣裳，马靠鞍，继儿穿上这身衣裳，果真是大不同。母后，继儿可否将这件新衣穿回去给娘亲看？当然，这是母后特意让人为继儿明日到少司命神祠去祭祀而缝制的衣裳。谢母后赏赐，继儿会好好爱惜这件新衣。真乖。去吧，儿臣告退。这件衣服真是花了不少心血，光这绣工怎么也得一两个月吧。哎，你们闻到了吗？从公子一进屋啊，我就使劲耸鼻子，这甜香真是让人直流口水。公子的衣裳真好看，香儿做梦都想有一件，公子借姑姑穿几日吧。明日我要和娘亲一起去少司命神祠祈福，回来后，姐还是不给你穿。姐儿，快把新衣裳脱下来，小心弄脏了。娘亲，明日姐儿穿着新衣去少司命神祠，少司命见了肯定会很欢喜，对吗？少司命对天下孩儿一视同仁，并不在乎是纯衣百结还是包衣薄带。但继儿穿着新衣去祈福，是继儿对少司命的一片敬意。98 99 100，公子好厉害！我们宫中内侍中有个号称大力士的，这石锁也不过能举起100下，公子一口气也能举起100下。春夜露水大，容易着凉，快把衣服穿上。是。丹儿，告诉母后，你多大了？母后，你难道不知孩儿多大了？告诉母后，孩儿来年就13了。丹儿都快13了。长大成人了，母后就是想让你知道，这10多年，母后一直把你捧在心口。母后无论做什么事，都是为了你。母后，这种话当儿已经听了无数次了。蛋儿，答应母后一件事。何事？明日无论如何，都不要出交房殿的门。为什么日日也在外面待在店里一日，静心读读书有何不好？不好就是不好。听母后的话没有错。公子到。迟到了。看住了公子，千万别让他出门。是。关门。翻吧，你快点，公子都说了有好东西喝。好好，我试试。哎呀，这个不行。来来，你来，下一个。哎呦，
好，你来。方糖，还有水，分好了再给你们喝。你来。好了，这一轮结束了，你过来喝吧。这东西是我娘亲酿的，别处喝不到。怎么样？好喝吗？好喝，再赏点吧。不行，下一轮树蜻蜓的时候，你若树得好，就再给你喝。来，树蜻蜓，来。公子当，你们这是喝了迷魂汤了？回公子，这不是迷魂汤，这是神仙汤。放屁！公子不信，可以尝尝，喝了这个，平常不行的都行了。我这就给您竖个蜻蜓看看。今日当儿若不是吃坏了肚子，就会和我一起去少司命神祠祈福了。这孩子，姐姐替他祈福也是一样的。好久没有和妹妹一起在这园子里闲逛了，这旖旎嫣红，草长莺飞，倒是让我想起了当年你有在楚国时的情景。姐姐说的是，那时候的你我又比眼下的荡儿和继儿能大多少。我有时还常做梦，梦见自己仍是年少无知，和姐姐在楚宫里淘气呢。毕竟是梦，你我都回不去了。给我尝尝。不行，这东西你没喝过，所以你不能喝。哎呀，啰嗦什么，你快给我，我说行就行。见过王后八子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回禀王后，自从园子里引了暗渠，开了池塘，总有人因为胡乱挖路刨树，挖开了暗渠，走了水，今日又是如此。王后，让奴婢去查查是谁如此混账，扫了王后和八子的兴致，奴婢定打他五十个板子。算了，事已至此，打他们板子也于事无补。好在这儿还有一条小路，平日走的人少，但景致还是不错的。婆婆，咱们走这儿吧。王后，继儿，继儿，继儿，你慢点儿，快点儿，继儿，继儿，慢点儿，魁婆婆，快点儿，继儿，等等，魁婆婆，继儿，快点儿，魁婆婆。王后，哎呀，王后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不小心崴着脚了，快坐下歇歇，快。哎呀，再来一杯。担心我，你快去追继儿吧，一会儿继儿找不到你该着急了。那我先过去了。嗯。
公子当，快想想办法呀！你李治。 公子当的疯子应该有两种，一种是普通的疯子，一种是杀人疯。对待普通的疯子，奴婢还有办法，只要疯刺拔掉，用皂角水冲洗，再用藓苔捣碎，护住伤口，便可逐渐痊愈。但是杀人疯不同，他的毒性极大，从来就没有对症的草药。要想治疗公子当，只怕什么？大王恕罪，奴婢无能。李密，大王。 臣眼下也没有什么更好的办法，只能是先拔去毒刺，再用拔罐吸出部分毒血。那皂角水和藓苔也对毒性攻心有些延迟作用，但是要想治愈，恐怕就……世上没有办法的，一定会有办法的。王后，您别着急，奴婢再想想办法。公子当，王后，奴婢该死，那你怎么不去死啊？ 去死啊！王后，奴婢该死！大儿要是救不回来，你们都去死啊！王后，大王，救救大儿啊！救救大儿！ 这园子里怎么突然会有杀人蜂了？回大王，老奴已派人查过了，在山坡下查到了一个杀人蜂的蜂巢，那地方离宫中养蜂之处很近，去的人很少，一直不被人留意。寡人知道那杀人蜂极其罕见，即使有，都是出没在深山老林处，怎么会在咸阳，特别是在宫里筑巢？为了采集王后的牙蜜。 园子里放养了寻常的蜂子，据说杀人蜂专爱吃蜂蜜，可能是那里的蜂子引来了杀人蜂。幸亏继儿被魁姑护住，只受了轻伤。听说魁姑伤得很重，是。忠心护主，可赞可叹。马上给寡人拟旨，公告天下：两日内，凡有方法治愈被杀人蜂伤者之人，赏万金。